而且上唇面好像比较容易卸掉。唇蜜吃一吃就不是唇面那个，像护唇膏。他叫你吃下去，快开始舔。他叫你吃下去。不要再吃我的唇膏了，那也是要钱的。这样贵好吗？哇，胖仔，你要一下你妹。你谁？帮啊！这干嘛你们？好烦哦你！你在吵就讲那个2秒爆炸事件，你。味道很怪哦。好不灵哦。好湿啊！好烦哦。你好烦哦！穿这件衣服穿裙子，对，因为我也肌肉，好微妙，好恶心哦。因为我也肌肉。可惜你穿不下我的衣服，让我现在身上这件没见。可爱。胖达，你现在有开始想要 cos 的感觉吗？你让我死你现在等一下讲话不能那么 man 呐。啊！不要这样，高八度，快点，高八度啊！高八度，这样很难呢。高八度啊？怎么高八度？这样就好，这样就好。啊，这样哦，对，这样就好。很轻，又不是假胸。还蛮可爱的。轻轻柔。你这时候如果摆出那个喊我妈手姿势，应该很恶心。好恐怖。要夹一下吗？好恶心，好恶心！你不要这样甩，像鬼啦！大法师不要玩我的夹法，它不好，它是卷的，它不好整理。不要这样说大法师那个。很好笑。大家好。我突然看到陆羽身上穿就是感觉出我。你在干嘛啊？你美人鱼啊！你美人鱼，嘴巴嘛，珍珠美人鱼。闪闪发亮。转一下。多少地方？对。哇，好痛！蹭到肉了。你的肉夹到。去夹不是。脱裤子吧。好妙，没有。你不快点脱。现在有没有越来越想 cos 女生之类的？没有，我想让你变女生，我想让你闪闪发亮。所有的人都想挑战一下这头发，看自己戴起来正不正吗？有这件事情吗？我凉飕飕的。很少在除了家里以外脱裤子吼。哎，是啊。虽然有那种感觉好像在家里，但是其实在外面的感觉。哎，对啊，感觉好像不。哎，快点摆个 man 的 pose 给，摆个 man 的 pose。哪招啊？进去。又进。你现在好飘逸哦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很像在野外树林被蜘蛛丝粘到哎。被渔网捕住。你们懂吗？鲤鱼网吗？看头，可以。你这样跑出去，来到刚来嘉义，人生地不熟了，这样姐姐很担心你。我们回去吧。你们为什么都要这么关心我？这样很困扰哎。哎，不要走！你刚到嘉义来，人生地不熟了，这样到处乱跑，姐姐很担心你。你跟姐姐为什么都要这么关心我？我讲错了。预备哦，预备，开始。哎，老公。哎。干嘛？这样子好。好，预备。来了。好了吗？预备，开始。哎，老公，6月1号晚上是我们园艺系送旧的日子耶，你会不会忘记？笑什么啊？笑啦！好，最后一次机会。好。来啊，深呼吸。来，我们先排一次。哎，老公，6月1号晚上是我们园艺系送旧的日子耶，你看你会不会忘记啦？怎么会呢？都已经100集了，我怎么会忘记？好 ，OK， 这样 OK 哦。OK 哦。好。演完了吗？还没。我手。你要跌倒啦！哪招？
演，快，姐姐对不起，快。头发漂亮吗？姐姐不要这样了。怎样？谢谢去不要送姐姐。脏了我。只能擦这个人的。好 ，NG one， 不要小心报告。好慢，好快。慢一点。你可以用慢动作，假装你跑得快。然后就第一点，头发跑出来了。预备，开始。没有，我不想。他在家很无聊。我都插进去，我要等你吗？还有我。好，我好累，我手好酸哦。哎，插到头上。等一下啦，重新啊！你太慢了，抓手。太慢的意思是，你要在他跑到。哦，手要伸哎。差不多就是。耶，猜到了！头颅倒掉，你换卢哥啊！好，可以的吧？等一下，周浩轩，你会认真一次？好，你很不认真哦。可以看。我觉得他快疯了，你可不可以认真？我不会笑吧？耶，抢到头香了！你这人怎么这样？哦。啊，我要平复一下我的心情。预备，我肚子好饿。开始。我不管，我就是要你陪我。原系的重揪，我要的是完整的你，你懂不懂啊？请，你懂不懂啊你？对，好，要再一次，好像怪怪的。要再一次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要再一次。啊，预备，开始。我不管，我就是要你陪我参加园艺系的送旧，我要的是完整的你，你懂不懂啊？请，哎呦，请。